这个是我们那个多功宝所有的头，一个水枪头，一个8寸链锯，8寸链锯可以带自动出油的，带油壶的自动出油的。那这6寸的话是没有自动出油的。一个扳手，一个角磨125的，一个电锤头，一个螺丝批的，一个电钻的。那我们就测试一下。今天测的是水枪的，这是多功能头。